有网友发段视频说，能不能帮我配个音效，要霸气一点的。然后下面第一条评论，你要的霸气。阿摩尼，来，上来。叫。虽然改得挺魔性，但还是有种说不出的失望。不过好在这种失望只持续了几秒钟，这才是大家都想要的结果。阿摩尼，来，上来。叫。你干嘛？哎呦！啊、舒服了，舒服了。还有这个，有网友发了段打蜘蛛的视频。然后下面有网友不屑地说：“你这方法不行，看我的。”哦，爸爸妈妈给我的不少不多。有网友发段视频问：“你们当地管这东西叫什么？”这玩意想必大家也不常见，所以就由桶王给大家科普一下：外表光滑且通体乳白色，在我们那叫橡胶手套。我与阁下无冤无仇，阁下为什么要把我当傻子？我他妈！还有这个，有网友发了张图片说，越来越害怕我室友了。然后下面有网友支了个招，建议你先去湘西学点技术。有没有大晚上刷到这条视频的？给你们看清楚一点。还有这个警告，每偷一个荔枝，白天偷每个罚款50元，晚上偷每个罚款100元。这个被网友看见了，就是一次翻身的机会。那我白天偷完晚上还给他，那他是不是还得找我50？这个，假如100年后外星文明真的侵略地球，你会怎么办？然后下面网友能怎么办？当球签呗。有点骨气行不？到时候我自然会出手的。还有这个，先看视频。然后下面这个评论，现在送医院会不会有点晚了？还有这个，你知道有什么共同点吗？王者荣耀长城守卫军一共有5位英雄，分别是百里玄策、百里守月、凯、花木兰、苏烈。那你知道他们的大招都有什么共同点吗？都能放出来。好一个响屁狗吃能力者。